哎，我跟你说，我死过一次，我死过一次。多年的朋友对我撒了谎，而当我得知其背后的原因，我感叹不已。我感叹生命的脆弱，我感叹一个正值美好年纪的他怎会遇到如此的不公。就在我越深入的了解后，才发现在我国像这样的病患群体之多，数量之庞大，他们的心灵和肉体承受着多么大的痛苦。朋友的遭遇算是在这个群体中幸运的，他康复了。朋友也希望通过我的视频能给这些群体一些鼓励和希望。下面请跟随兜兜的镜头一起了解一下这个特殊的群体吧。我现在跟我朋友到他家，因为他说他要给我看一些东西。是啥？你能发现不？能看到不？能看出来不？轮椅。嗯。这是你的？这我跟你说我的呀，我做了整整一年半。现在已经成功了，再也用不到了，非常庆幸。这是几年没动了，都落灰了。这是放你什么宝贝？什么？人间神器。啊，这什么？积木。你说看着就跟小孩玩具一样。这不就是玩具吗？就在我刚当时刚得病的时候，需要用它来做康复训练。你可能说这玩意儿还能怎么训练了？是不是看着很无聊，但是它是用来恢复你人对肌肉的控制力的。因为你知道得我们这个病，在某一段时间内你整个肌力为零，你完全没有办法控制你的一半的身体。那就给你讲讲我的故事吧。那两年我最好的时候嘛，你不是出去了，我那会儿看在省台有一个自己的栏目，当着导演然后拍一些剧，然后在这同时那会儿还在某个集团里面管着宣传部，是宣传部的部长，然后也算是意气风发吧。结果就忽然有一天一觉睡醒就变成这个样子了。就是跟你说半边身体动不了了，然后就开始康复嘛。那会儿我肌力整个都是零，然后每天要在身上头啊脸啊身上扎100多针，整整扎了有将近半年多，也就是说那段时间我身上就真的10000多针的数着日子过来的。就这种。你现在在做什么？左手。左手去推动一下，就推的动作就行了。妈妈，那你，我不知道你能看出来这种走路的异常吗？嗯。就是你在大街上看到的跨栏手，我那会儿就是那个状态。是，隔壁是，就是那个感觉像腿一个腿有问题啊那样子是吧？对，就是一甩一甩的走路，就是能走路已经是，其实已经很多人羡慕你了，就能走起来已经是很多人，有更多的人可能一辈子就左边的肌力就恢复不了，或者有错误的那种行走姿态。那个时候你是不是所有的朋友没说？没说，我跟所有的朋友都断了联系，包括跟你。怪不得没人说这事儿。我一个铁粉，说他在康复机上训练，我妈在外面偷偷的拍着我。我虽然脸上带着笑容，但是我一会儿心，我妈心里面也，这就是两个人心里都很绝望，但是为了对方能够放心一点，都在脸上摆着笑容，那种感觉。还好，终于最后了。现在你也看。又找了工作吗？嗯。你为什么要放弃了？也不算是放弃，其实现在这份工作也是我以前没病的时候工作我的公司了，老板就一直觉得你还可以让我回来上班，其实待遇也还可以，可能工资已经比大多数人就至少在5位数吧往上。但是其实你知道你死过一次以后你会不太把这个事情当回事，我有吃有喝就行了，我想干点有意义的事儿。我就觉得你看我上班啊，每天还是朝九晚五，还是周末加班，就是有一个稳定的生活，就是我就在想我都死了一次，这是我想要的生活吗？然后我得病的时候见了太多这样的故事啊，就那种年老的
七八十岁的老人，然后得了这个病，家里面没有一个人照顾他，特别可怜，在医院里面每天就相当于在医院哀嚎。小女孩是三四岁，特别漂亮，然后脑血管瘤破裂是先天性的，脑血管瘤破裂也是跨完手，我们所有的群体，你走到公园里面，你能看到很多这样的人一块在那训练，看起来就像植物大战僵尸一样。我就在想，我既然是编导做运营的，那我为啥不能用我自己的能力去帮这些人去发出一些声音，来告诉大家我们这个群体是怎样？因为你知道，我在网上搜了一下中国的这个脑梗群体6000万人，这样的，那你不知道他们过的什么样的生活，你不知道这个病是怎么引起的，他怎么去预防。你像我自己当时得病以后，万念俱灰，我当时觉得我已经就彻底毁了，是不是觉得没有生的希望？对，真的是，我当时就跟我家里人说，我说如果我以后一直都是这样子啊，那你们就把我放弃了吧，不要管我了。但是我还算心态比较乐观的，我就觉得那是不是应该让大家知道一下我们的这些人，我们的故事，然后让更多人了解一下这个。我自己现在不是康复的还可以吗？刚走到路上你看不出来吧？就基本上恢复正常了。但是在那个时候，如果有一个人能够告诉我啊，其实我不是不至于绝望，我是有机会回到正常生活中的，会给别人很大的鼓舞。我想以我自己的这种经历去告诉那些得病人，其实你也不用特别害怕，情况都不一样，你是有机会能回到正常生活中的。还有一部分人可能真的得病特别严重，他已经没有办法去恢复得像以前一样正常的奔跑了，但是至少让他可以看一下，在这个世界上还有很多和你一样的人，他们也是你一样的情况，他们还在很努力的生活着，而且也能够通过自己的努力吧，让日子过得下去，而且过得还不错。最后一方面就是希望能让正常人，就是没有得过这些病的人，但是一直在拼命在为生活奔波的这些人，就是真的有一句老生常谈，把健康放在第一位，不要太拼了。真正病倒的时候，谁都以为会轮到自己头上，我当时也这么想的，但真正命运来的时候，你谁都拦不住的。后面我就决定去做一个这么的一个账号，去把我们这些人里面有代表性的人物的故事讲出来。听了我朋友这两年的遭遇，然后我对我未来的旅行呢也有了一些想法上的转变，是不是应该再做一些更有意义的事情呢？大家对此有什么看法？跟着旅行已经两年多了，但是最近我突然对旅行失去了兴趣。两年来旅途总里程近8万公里，在房车里住了500多天，湘西最远抵达新疆的塔什库尔干，那里遍地金发碧眼的中国美女，向东最远来到中国的东海边，一片浩瀚无垠，向南最远到了西双版纳，吃不完的云南美食，向北最远抵达新疆的巴里坤县，堪称中国羊肉最好的地方。中国四大无人区我也躺过了3个了，走过这么多地方，雪山、河流、湖泊、海洋、沙漠、戈壁滩、原始森林、草原、沼泽地、平原，几乎看遍了祖国的各种地貌。当我站在罗布泊无人区的时候，我不再有那种兴奋劲儿了，看到任何震撼的景色也不再为之动容了。我的旅行意义是什么？不就是为了取悦自己，让自己开心快乐吗？我的车子呢是不太好停啊，现在是好不容易找了一个人家院子，然后停在这儿。我把车现在是停在了一个树下面，然后我们先上去看一下车里面最近是一个什么样的情况。现在车里面的温度啊36度，湿度39，也不凉快呀。但幸好啊，我现在是停在了这个树荫下面，要不然我的车估计车里能上40度。我现在的电，哇，剩了214了。这不放在太阳底下，它也耗电呀。我现在特别的茫然，咱们祖国这么大，也真不知道我接下来去哪儿再去溜达一圈。我想遵循自己内心的想法吧。我想去的地方呢，我都去过了，我也想过出国旅行。现在啊，我心里是没那个勇气。因为在咱们国内旅行了两年来，我无论走在哪儿，我的心里头就是安全感都是十足的。
但是呢，我一想到啊，如果有一天我去到国外的话，那地方人生地不熟，然后再加上咱们现在看到很多的消息嘛，呀，而且有很多就是不可控的因素，我现在想想都觉得有点担心。如果疫情结束的话啊，我心里头一直有一个梦想，开着房车走出国门，从咱们国家的西部出去，然后一路向西，一直开到欧洲去。网上我也关注了一些主播，他们就是这样做的。在此呢，多多向各位求助一下，如果我开着房车去欧洲旅行的话，走遍能去的地方，我都要办哪些手续？按照我的吃喝住都在房车里，最低生活标准的话，要花费多少米呢？如果有知道的朋友啊，或者有了解的朋友，也可以在下面留言，然后咱们来互相探讨一下。在这里，谢谢大家。